师总，我我知道您不想见到我这个埋汰的样子，所以我更得洗个头呀，特别痒，赶紧。谢谢石总。好麻烦、啊。你干嘛？报告石总，我觉得我的手已经完全好了，可以拆除绷带了吗？我申请。不行。 我不拆怎么洗啊？那我不管，自己解决。偏要<差>拆，拆了罚款。有没有搞错呀？你什么时候有这个规定的呀？能不能别这么欺负人、啊？带着不拆嚣张。嗯，你的意思是？ 如果我持续带着的话，我还可以加钱，是不是？哎呦喂，你这个聪明的小脑袋瓜子呀，你太聪明了，真是赚钱小能手。哎哎、埋头。哎 我来帮你吧，别乱动啊！疼！再低一点，能不能温柔一点？啊？我这不也是第一次吗？你再坚持一下。嗯，我能不能换个姿势呀？坚持一会儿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哦。啊！又怎么了？ 不疼、啊、不疼、啊、没有什么原因好像不太清晰竟然清楚 这一刻，全世界都。 谢谢。对戏的事情，我来帮你吧。你帮我？怎么，只有十一可以帮你是吗？十一他是男主呀，而且他是个演员，你又不是，你是制片人。你是质疑我的专业性吗？狐神这个角色，既有少女的纯真，又有女神的妩媚。解除封印以后，那些撩人的台词更加需要功力。 你还记得狼族王子和狐神那段对话吗？当然了，那段对话更是考验的集中体现。表面上是在询问，其实是在逼迫对方承认内心的想法。像你这种只会用撒浪嘿撩人的，就应该去去身上的土味。你，那现在我来了。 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？你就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？还是说希望我直接问你？你到。底…… 是不是喜欢我？对啊，对，就是这个台词，啊，没错。哎呀，厉害呀，厉害！哈哈哈，还不错。 你再揣摩一下。四点半，三号厅《闪灵》，你几点到？你还来吗？他这胆子看《闪灵》。 暂时无法接通，稍后再拨。怎么接电话呀？不好意思，请让一下。不好意思、啊，请让一下。 十一，你先放开我！你抱抱抱太紧了。你没事了？我没事儿啊。不是，你怎么在这儿呀、啊？总要跟我说你犯病了。我没有犯病啊。那刚才的恐怖电影没吓到你吗？啊！我刚才一进去就感觉那个气氛特别的不对，所以我立刻就蒙上了我的眼睛，就差那么一点点。 没事就好。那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 怎么了？还在为刚才的电影不开心啊？哎，没有。我就是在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喜欢的人不喜欢你，你该怎么办？那就放弃吧。与其追逐一个不爱自己的人，不如选择一个爱自己的人。 会更幸福。时候不早了，进去吧。嗯，今天谢谢你啊，走啦。方言，以后如果想看电影，可以一起啊。 你回来了呀？这是给我留的吗？点多了。哦。你今天工作挺忙的、啊。啊，电影院，我忘了。啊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电影特别的好看，那个妻子特别爱她的丈夫。 你觉得他值得被爱吗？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人值得被爱？我就是好奇石、呃、总的恋爱观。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浪费时间和精力。那个。 我想跟你说，我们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能不能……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郝云俊。我不是想说这个呀，说什么约定到期的事儿。本来是想留下的，现在只能搬走了。

没什么，来，自己站起来试试。嗯、站直。我站直了呀。放松，我放手了。不,不行。不会摔人摔的，来。哎 吸微曲，眼睛自然平视远方，眼睛不要盯着脚看，双脚打开，手慢慢的，对，哎。不行，别走、啊，相信自己。 我就在你面前，爬过来。 下午三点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、哎，开心、哎！快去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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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帮爸爸妈妈搭帐篷去吧。好,好，小心点啊！左右，你家帐篷是不是夏天用的？晚上会很冷吗？左右，要不要我爸爸帮你？我爸爸很厉害。我们家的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在那儿呢。不用了。给。好、啊，谢谢。好、啊，啊。 刚刚滑的好帅啊！能不能教教我们啊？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个笨学生，教不过来。好帅啊！戴上。这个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这儿只有小孩的护具了，我还怕你头大戴不上。我头大，你头才大吧？不仅大，还秃。说什么呢？ 我那是谁造成的啊？啊还不是因为你脱毛膏的事情还没跟你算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都不知道你换了发型之后，这尽显男人本色。懒得跟你计较。我还没有算你装鬼吓我的事儿。还记着呢。我说这么小声你都听得到？有回音。是吗？没有啊。喂，Hello。 骗我！你又把我当傻子！啊，你先别走啊！走，我带你。记住我刚教你的技巧，再试试。我可不可以扶着你啊？你扶着我，你永远也学不会。记住我教你的。 放心，不会让人摔的，我在你旁边。你要是能永远在我身边该多好。来，发什么呆呢？啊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喂<来>。呃、啊，现在。试试，自己试试。啊。谁看见第一面？ 扇我心间，小心翼翼，一点一，慢慢接近你的身，给我所有，所有时间。 谢谢你，让我的初恋回忆满分。嗯 <laughs> 想让我考验你的，嗯，验证一下。验证我什么？啊，嗯、呃，就验证你的取向。<laughs> 那你这个方法不能用在别人身上了。 走了，愣着干嘛？不是要看星星吗？